人家大理丽江，咱们干啥呢？斗地主。七夕八一十一，我们干啥呢？斗地主，斗地主，斗地主。今天十一月十一号了，能不能让地主歇歇？排骨老吃了，你才是呢！你是不是抓了一手农家肥呀？行，你俩哈，我刚才准备让你俩一把，看样子不把俩打哭的，你看看的啊，看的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还打哭了！我跟你讲，头奖孩子算了，这一盘我告诉你我都有啥，给你报片啊！大王仨二仨杆全在我儿的。哎呀，我的爹呀！小王仨尖仨圈全是带人的。嘿嘿，我俩加一块七八个渣子，唰！我要不把你炸得像苞米面子似的随风摇摆，你都不知道什么叫四大发明。哎呀，我的，你俩这么嚣张是吧？那得把输的干啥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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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，今天双十一是吧？光棍节是不是？啊，咱们输了就强制脱单，大美、小米粒都叫过来，当众示爱，敢不？就赌这把了。真是，我跟你讲，我这牌还能出？一会儿大马来，我咔给他搂怀了，我挂着抱下来，然后我给他对那盘高粱酒，我开始唱，唱一会儿曲毕，大马来说话的，说啥呀？从此以后我就是大秦的人了。哎呀，这家让你吹的吧？这妞让你吹的。黄小黄，这把我要是输了，我就让小米粒上赶着向我求爱、恳求、祈求，我都不带搭咕他的。我让他哭他就哭，让他笑他就笑，我让他哭笑不得，你信不？哎呀，这俩这牛让你俩吹的，你俩要真敢这么爷们儿哈，你看见没，那条路待会儿走过来第一个爷们儿就是我爷们儿的。好，地主出牌，大飞机三四五六七八一样撒，两片球炸。别溜牌，炸他！我没溜牌，我就炸大。你先炸，我后炸，炸。啥二？我添个二，炸。你俩是不是让纸条子把你俩脑瓜子糊成死瓤的了？合计我炸我呀？七八个炸呢？要不要？过，同意。大美子，喂，大美呀、啊，来公园一趟，有话跟你说。两个九，春天，春天在哪里呀？春天在哪里？春天在那小朋友的眼睛里。这里有鲤鱼呀，这里有飞机，还有两个拿着牌的牡丹衣。小黄，有啥好事哩哩啥呢？在这儿，咋的了？你让谁欺负了？来吧！啊，咋的？有事说，咋的啊？大晴子，上！真的是吧？大美啊，今儿天气怎么样？挺好。那心情呢？挺，心情。今天最好不要跟我提心情，我告诉你，那叫一个凄凉。你知道今天什么日子吗？双十一，光棍节。那简直就是我们单身狗的黄道吉日啊！我提心情，那就说明，那心里没个人啊，这不消停。那就你现在你想象呀，突然有个大帅哥突然跑过来，夸一把给你搂怀里，完事你能？然后呢？你接着说。然后心情就好了，然后你对着穿小裙就大声的喊啊！从此以后我就是大吃人了，还哼。
唧呢，哼唧的比说的都清楚。你就是想让我说，从此以后我是大琴子的人。不是，我没说，我说有大帅哥。哎呀妈，在你眼里有帅哥吗？那有一个帅哥出现在眼前，你不早把他打住院了？啊，就你这心眼儿，你跟我说。啥意思？你今天你已经把我惹生气了，知道吗？还第三人称，还大帅哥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告诉你，我生气了，我今天心情本来就不好。你非把我哄好了不可，我告诉你，非把我哄好了不可，没完。哎，我告诉你，哎，你站住，站住！哎呀，裴小环，别乐了，大琴子要够呛。哎，大美，手下留情，别把大琴子打坏了。咋没声了呢？是不是死了啊？九月九娘新酒，好酒出在咱的手，好酒喝了咱的酒啊，上下统计不咳嗽，喝了咱的酒啊，再也不做单身狗，喝了咱的酒啊，见了皇帝不磕头。好酒，好酒，哦，好酒。从此以后，我就是大琴子的女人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大美，你是要疯啊？咋的了？有什么不妥吗？我不就是随便脱个单吗？那也不能太随便了。大琴，哎，吃点儿。哎，大美来。嗯。哎呀，大琴哥，啊，你都冒汗了。哎，你是不是虚呀？你是怎么做到的呀？老千儿啊，那是一个神奇的闪动。啥意思啊？哎，这么热闹你玩什么？哎呦我去，你咋吐了？啥时候的事儿啊？刚出一分钟。哎呦我去，厉害了我大齐哥呀。那是一个神奇的闪动。大齐哥你厉害了，大齐哥呀！我的天哪！我说大齐哥这爱谁谁。你上哪儿去呀？挺执着呀。那是，我是谁？他拒绝你了。主要他嘴太犟，还整个他妈来。小黄，你信不信你妈来了？搁这儿呢，回来，回来。阿姨，你看刚才这一幕，你没误会啥吧？没误会。孩子的事儿我不参与。我猜你们俩这事儿是不是这样的？嗯，这戒指不是你送给他的，他不想要了，想让你帮他扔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然后你不想帮他扔了，想让他收下，他不收，对不对？对。你还不是他男朋友？太对了。我不信。你信？你不信？你跟我聊这么多干啥呀？你这那个阿姨啊，你这个你千万别不信啊！啊，误会了。你听我跟你解释。你刚才看着小黄没？啊，那家伙走道上咔嚓嚓，喝多了。你这么说，我更不信了。我女儿从来不喝酒。你可拉倒吧！就刚才那个状态，那是没喝酒吗？那是吃完酒瓶子回来的，那都。那是跟你玩呢，阿姨。这次啊，你信我就信我一回，行不行？我一回都不信。哎呦，你越说我越不信。哎，孩子的事儿啊，我不参与。但是呢，我女儿啊是一个非常难得的好女孩，嗯，值得你追求。我没别的意思，我女儿的事儿我不参与。你看，你这戒指也买了，她要实在不收啊。阿姨倒是愿意帮你给他送过去。我不想参与。啊，阿姨呀，啊，我听你这么聊天，你好像还挺想参与的，我觉得。那啥，你这样，阿姨，你别动，
你坐在这儿啊，然后我去把黄小花找回来。哎，黄小花一回来，就这个事就明白了，明白了吧？哎，对，你看，哎，正好回来了，你看这家栽愣的、啊。哎呀，小花慢点，慢点。这是干啥呢？啊？你谁呀？哎，妈妈。啊、不是你怎么喝成这样啊？高兴啊。你干啥？找啥呀？我找戒指呢，我戒指丢了。哎，没丢。真是，这不是我的，我那个比你这个大。我小黄，你这咋的？你出来碰瓷儿来了是咋的？你这咋的？你想在我这换个大的呀、啊、你啊？不是，你看啊，是不是就是这么个事儿？你看啊，在我手指上呢，它是小的，哎，但是戴在你手上，哎。是不是正好？好漂亮！谢谢你，小脸。没事没事。哎呦，喝酒啊！起来，别闹别闹，你说这玩意儿让别人看。小花，你看着了哈、啊，小三。看着了。是啥？花，起来起来。哎呀妈呀！你是不是误会了？哎呀，那不吱声那个字。那我又不知道他是谁，看就看见呗。那也就他是小倩啊，你是不是也都看见了？啊，我看着了，幸亏你喝多了，就刚才那一幕，你要是看着的话，就在你心里边都容易造成阴影。也不阴影，我倒是不没啥，但是我现在看人都是重影现在。你看看，现在还戴上了俩戒指了，啊？这是我送的，我认识。这是你送的呗？还跟我送个一样的，就这么想取代我吗？不是，你说错了。对，这不是两个戒指，你看看，就是一个戒指。没错，于小脸送我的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呀，你快扶他！啊，到底是啥意思？咱俩在这等着赔钱不就完了吗？咱俩开个三蹦子进城卖菜，一天才卖多少钱？这是啥高级轿车啊？啊，就这样的车主，他不得讹？曲项向天歌，白毛浮绿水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，不得讹死咱啊？哎呀，新年一派新气象，新买的衣服新时尚。早上起来把街逛，我的媳妇儿嘎嘎亮，我的媳妇儿亮不亮？ Yeah! 走吧，上车。妈呀！你干什么呀，老公？早上出来不是给我磕过头了吗？谁给你磕头了？媳妇儿，你好好看看，咱家车让人家给刮了。妈呀！谁走车都刮我们家车？这家伙真是吃了熊心豹子胆了，也不打听打听我是谁。哎，敢刮我的车啊！我弄死你！我老公啊，这样的，你道上不是有人吗？大哥坏了，他们道上有人。道上嘛，天天有人。你听他说。老公啊，给你道上兄弟打电话，问问看咱家车谁刮的。打电话没用，媳妇儿，你也不是不知道，咱住这个小区连个摄像头都没有。大哥。这是个重要信息，没有摄像头跑吧，有没有摄像头都不跑，咱等着你，有我呢。咋办呀？这是谁呀、啊、这是啊，敢在太岁头上动土，真是胆子大了。我出来。谁？我行行。哎，那个这位朋友，你是干啥的？我是过路的。哎呀，太好了！我说，你看我这车让人家给剐了，你给我做个证啊！看不见，别装了。他是我三兄弟，我是老大。大哥，车是我们剐的。车是你俩剐的啊？你俩是一伙的？对。行，没跑就行啊！我告诉你们，哎、我们家这个车。你别吵吵，我们剐的，赔钱，对吧？开个价吧，赔钱，老公，多少钱？开个价。我们两口子得商量商量。媳妇儿，这还有啥可商量的？你觉得这事儿有这么简单吗？你看看那个男的，
那个大光头，咳嗽那个，长得一脸的凶相，我看他俩像道上的。老公，你道上不也有人吗？是啊，我道上是有人，我是说道上，道上，这不过年了吗？我的人都在回家的道上。